他那里没找到，现在又换了一个地方，来这里吃吧。那里是啥啊？你要吃什么？想吃什么来这里，这里找。烤肉串，你们吃吗？只烤一串，都拿两三串吧。这个喜不喜欢？这个是牛肉吧？你喜欢吃什么？我不挑，我什么都可以。来，挑那就拿吧，拿你拿喜多点。欢的嘛，拿你喜欢的嘛，我都行。来，我拿着，你去拿吧。再搞多两一条嘛。再搞个一条。再去拿一点素菜吧，这个也搞一点吧。韭菜虾吗？你还喜欢吃什么？够吗？可以了，够了，这里拿了，等一下吃不完就浪费了，这些够了。可以了，够了，这些已经拿了很多了，不然等一下吃不完就浪费了。那就拿去给他们烤了吗？拿去给他们烤吧，够了。这在哪个看呢？可以了，够了，可以了，够了。这是还要哪样？老板们坐这里吗？这里。坐嘛。哎呦，是在这里烤的吗？这里还没烤，等一下烤好了放上来这里。先喝一点茶，嗑一点瓜子吧。现在还没烤好。谢谢你给我买衣服。没事的，应该的。我看你上次给那个姐姐买，也不舍得给自己买一套，就几百块钱，我给你买一套。以后要对自己好一点，不要这么对自己，不要这么省。谢谢你了。没事，应该的。请你吃烧烤。好，可以。那也要谢谢你请我吃烧烤。过了年去我们那边好不好？过了年，等明年看吧，可能会去的。你在哪里上班呀？现在出来玩了，没去上班了。之前在你们那边上班吗？上啊。你们那边怎么样？我们那边气候跟这里差不多。气候跟这里差不多，应该比这里要热一点吧。夏天也好热。夏天。确实，云南这边要暖和一点。跟这里的差不多，冬天也不太冷啊。这里冬天应该比你们那边要冷，你们那边夏天应该要比这里要热一点。应该是。你是一个人来这边上班吗？不是，我还有我弟。叫他过来吃东西吗？没事，我们吃就可以了。可以叫他过来啊。他应该还没下班吧？我问一下，问他有没有下班了。下班叫他过来。你问一下，叫他过来吃点东西。来不来？应该来吧。他在晒衣服，他说晒完衣服就来了。再拿点东西吧。够了吧？不用拿了。等着他弟弟过来了，吃东西就拿多点。哪个好吃？你这个吧。可以了，不用拿那么多，刚才那些够了，等会儿吃不完。这里有了。有。这是我们这边的烧烤，里面还放着炭火，不然吃着吃着就凉了。赶紧吃了来，不然等会儿就凉了。等一下，你弟过来再吃吗？没事嘛，他可能一会儿就到了，我们先吃，边吃边等他，没事的。赶紧吃。那你先吃吧。不用我先吃，你也吃一点。可以一起吃的。我也尝一下。看一下怎么样。
跟你们广东那边有没有什么区别？挺好吃的。挺好吃的。嗯。跟你们那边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？嗯，吃不出来。吃不出来，就是好吃。都是差不多的，他们也是用这些料来蘸住烤。那你又多吃一点。你也吃啊。我也会吃的，你也多吃一点。这个还可以，这个你可以查一下，这个挺好吃的。大哥，你也去。给高总拿个虾吧。来，吃东西。这个是我弟。嗯。吃东西，吃东西。吃东西啊，你也吃啊。哎呦，什么时候不吸烟？吃吧，赶紧大家一块吃，不然等会就凉了。好不好吃？啥都行。要什么饮料？不用拿饮料了，拿水就可以了。饮料来了。拿这个茶水就可以了，你也太客气了。没事。谢谢谢谢。感谢陈总。陈总大气，喝水。感谢陈总。感谢。对于云南人而言，你拿错了型号，我温馨提示一下。没拿错，就这个了。可以吗？可以的，这个也可以的。来，感谢陈总啊。别。干了。感谢陈总的蛋炒饭。去啊，你也去饭啊。还有一碗。小凤给你一碗吧。没事，你吃吧，我刚刚吃了泡面了。来，你吃一碗。你吃吧，好，谢谢。啊。吃饭，大家吃饭。吃这个烤串，来，大家一起吃，好，谢谢。你也去，好，谢谢，我吃着呢，放着，好，谢谢。你也去，好，谢谢。怎么样，云南的烧烤好不好吃？好吃啊，那个挺好吃。好吃，那你就多吃一点。你看你太瘦了，你也多吃一点嘛。好，大姐多吃一点。这个好棒。你吃嘛，我这里还有。喜欢这串吗？喜欢。谢谢，我这里还有的，我给你拿一个大的。我自己来可以了。来，吃这个。谢谢。多吃一点。这个是鸡腿不？等一下要掉了，放碗里面吗？去嘛。吃嘛，还挺好吃的这个。你也去那个吗？你查一下。可还可以吧，好吃，好吃的说不上话了，那多吃一点。
这个真好吃的。给你给一块你好不好？没事，你吃嘛，这里还有，我这里还有。好好，谢谢谢谢。这是我们排骨，这个有点大，我吃小的就可以了，这个我有点吃不下了。那给你弟弟去。你们那边是不是不吃辣呀？好多人不吃辣。那你吃吗？这个辣度能不能接受？我的还吃一点辣的。还能吃一点辣，那就好，还挺合我们这边的胃口，是吧？刚才忘记他们烤漆大一点了。没事。我忘记你们那边不怎么吃辣了。我们那边吃甜的哈，上海也吃甜的。刚刚忘记了，下次给你搞漆大一点。现在这个辣度能不能接受？可以的。可以哈，下次那就比这个再大一点。美女，西瓜三。我这里还有一个。多吃一个。谢谢谢谢。我们那边多的是这个鱼沙。我们那边多，我们这边没有。我们那边近海边啊。你喜欢吃这个沙，以后去我们那边天天可以吃沙。你们那边是不是很多？多啊。那我有口福了，近海边以后可以每天吃虾了。太辣了是吧？有点 辣了，有点辣了，出汗。吃饱了，老板。老板，多少钱？这里啊，230。吃好没有？吃好了。要不我们去买些水果吧？不用了，这边没有卖水果的，这边没有水果店。早点回去休息吧。那就回去吧。好像是没看到有水果店这里。没有，这边真的没有，我没有骗你，不用买。那就早点回去休息吧。对，早点休息。明天还要上班，你们也是早点休息。好的好的，送你回去吧。没事，我可以自己走回去的，也不远了。我们也走这边了，去。那一起走吧。走